颜值和演技的代表迪丽热巴，你能说出几个她的作品？颜值和演技的代表迪丽热巴，快来看看你能说出几个她的作品。迪丽热巴在《逆光之恋》饰演江离，逃婚当天死去的富家女。迪丽热巴在《古剑奇谭》饰演芙蕖，天雍城掌门之女，为人天真善良，喜欢林月，与同门百里屠苏林月有着深厚的情谊。迪丽热巴在《烈火如歌》饰演烈如歌，烈火山庄继承人，也是武林盟主之女。她武功不高，不谙世事，但纯净善良，灵动活泼，备受身边人喜爱。迪丽热巴在《麻辣变形记》饰演关晓迪，一位叛逆性感且娇艳美丽的暴力少女，喜欢和自己没有血缘关系的哥哥梁大卫，遗传了父亲的优良基因，面对再残酷的训练都有种不屈服的韧劲儿。原来迪丽热巴瞒着我们拍了这么多部电视剧。